大家好，我是杨洋，在电影《急先锋》中饰演的是雷震宇。一直以来，我都希望可以和成龙大哥合作。2019年，这个愿望终于实现了。我非常感谢堂吉利导演，感谢成龙大哥对我的帮助，也特别荣幸能够跟二位前辈一起拍戏。2020年的大年初一，期待和大家在影院见面，一起享受这部刺激又紧张的电影吧。